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继续讲这个我们的效果，然后呢，我们还是添加一个 Plexus。那么这个呢，我们今天要讲的效果呢，叫做这个 Sound Effect， 也就是声音的效果器。我们首先呢要添加一个物体吧，我们先加一个，要不，加一个什么呢？还是加一个 OBJ 吧。我觉得 OBJ 呢可能会稍微好看一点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我们之前讲过的这个 Statue 导进来，还有我们的音乐啊，这里有一首饿狼传说的音乐，任何音乐都可以啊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选择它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去添加这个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首先我们要选择是这个雕塑啊，然后呢，把它呢让它呢出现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它的这个大小呢稍微变大一点，然后呢翻转一下180度，同时把它呢往下拉。那么这个音乐的效果器呢，说白了就是通过一首音乐来控制它的这个位置啊、颜色呀、等等，啊，这个倒很好理解。首先我们把这个音乐导入进来之后呢，我们要做的就是要选择好我们的音乐，对不对？那么选择音乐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它之后，然后呢我们导入哪里呢？我们要选择这个啊 ，Effector， 然后呢 Sound Effector。那么学过 A 的朋友就知道呢，我们在这个颜色的这个控制当中呢，有很多种这个效果，比如说我们之前学过的这个很多哈，比如说生成，然后这里有颜色、音频的波形、音频的频谱，对吧？都是通过声音呢来控制它的这个形状的。好，加了这个效果之后呢，我们要看一下它的一些参数啊。这个振幅呢指的是它的你可以理解为它的强度吧，受这个音乐的影响强度。那么在这个案例当中呢，我们可以首先把这个结束音符呢加高一点。那么加高了之后呢，它马上就会有这种效果，看到吧？加的越大呢，它的幅度就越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对吧？就类似于这样的一个效果啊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调它的这个频率的开始或者是结束，这个呢指的是它的频率的一个范围，对吧？你可以这样去选择，对不对？很明显，它这个频率呢发生了变化啊。但是这里呢，一般来讲，我们先这样不去动它啊。但是如果说你要去调节的话呢，可以去调节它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影响的位置啊，它影响的目前的是位置。然后这个位置呢有几个参数，第一个呢是这个就是指位置的因子，如果加的越大呢，影响就越大，这个很好理解啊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的幅度要把它加大，你可以把这个呢调得更大一点。还有这个很重要，应用音频到轴。那么现在呢是 X、Y、Z 都有啊。如果你只影响 X 轴的话呢，它就会怎么样呢？大家注意看一下，它就会左右的摇摆，对吧？那这样左右的摇摆呢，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效果。然后你可以通过调它的这个数值，然后让它呢摇摆得更厉害，或者是调为 Y 轴，那么就是上下了，对不对？上下的它的这样的一个扭曲。那么也可以调这个 Z 轴，也就是前后的，对吧？我们还是把它调为 X 轴，这样来看一下啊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X 轴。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，它还有这个延迟。延迟什么意思呢？现在的这个频率呢，它的影响的振幅呢都是比较固定的一个值啊，就是一次就可以了，咚弹回来，这样就结束了，对吧？弹回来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把这个延迟加大的话，它就相当于有很多这个东西呢在延迟啊，在走自己的这个位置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因为这样的话呢，它的这个幅度呢会更加的丰富一点啊。比如说这个往前走了之后，下一个继续，然后这样进行一个延迟的效果。当然，这个模型呢可能看的不是特别的明显啊。如果说你加了这个线条的话啊，它会比较明显啊。当然后面我们还有案例啊，我们先讲到这里。然后呢，还有这个影响它的这个缩放，很好理解，对吧？通过声音去影响它的缩放，这个都没什么好讲的。还有它的颜色。通过声音的影响颜色，也就是说受到影响的颜色呢就会变成这种颜色啊，就会受到影响。那么比如说我们把它改成蓝色，也就是说受到声音的影响呢，它会变成这种蓝色调啊。但是如果说你要把这个振幅加大一点，可能就更加的明显，对不对？
大家看一下，然后这个开始振幅你也可以调一下，这里我们没必要调这个开始振幅。然后受到声音影响的，它一定是变成那么这种蓝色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我们的这个声音的一个效果器。那么大家可以除了这个之外，大家可以去用别的这个形状去调节啊，比如说 Ctrl+Z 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不用这个，我们用一个，比如说我们用一个什么呢？用一个这个基础形状啊，为了讲得更明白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是把这个呢加大一点。我们首先呢找到这个声音，我们不影响它的这个颜色，影响位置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的这个立方体呢展开，我们把这个呢调为0吧，把它加大一点，加大一点。然后呢，把它的这个位置呢通过摄像机呢往下拉一点，这样的话呢看得更明白，对吧？那么现在呢，它的位置呢就是水平方向的移动，受到它 x 轴的移动。那么 y 呢就是上下了，对吧？这个很明显了。还有就是说，你这个 y 轴它是往下走的，如果你要往上走呢，你就把这个位置因子呢调为负数，调的越大，它受影响的就会越厉害。对吧？像这样的一个效果啊，就出现了。我们还是变为负1吧，啊，类似这样的效果。好，还有就是刚才讲过的这个延迟的效果啊，可能呢大家听得不是特别明白。比如说我再加一个这个线条啊，后面会仔细的讲线条，然后呢把这个数值加大一点。哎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。那如果说你把这个延迟加大一点点的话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它的这个变化呢要更丰富一点。有这种延迟的效果啊，我们把这个 line 呢换掉，换成我们另外一个叫 beams， 这可能看得更明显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 beam 的这个大小呢改小一点。对吧？类似这样，然后呢，改为这个轴看一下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就看得更明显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延迟呢，我们可以先把它变为0，没有延迟就是这样的啊。它们呢比较的怎么说呢？比较的这个单一，比较的枯燥，对吧？比较枯燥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数值呢稍微缩小一点。变大一点，然后这个 y 呢，我们先这样吧，比较枯燥啊，所以呢，大家有的时候呢要把这个延迟打开，打开延迟之后呢，它们中间呢会有一个这个时间的变化，那么会形成这样一高一低，高一低这样的一个效果。对吧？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对比啊，这是0没有的时候，它是这样的。没有的时候，如果要把它加大，可以把它加大，对吧？它会有一个延迟的效果啊，非常的棒。所以建议大家把这个延迟的也可以加大一点啊。还有这个刚才讲过的这个频率，你可以移动一下这个频率，那么它的形状呢跟之前是不太一样的，因为你加了它这个频率的值呢，也会发生变化。这个时候呢，它频率的这个范围呢比较小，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变化，对吧？这样的一个变化。如果说你把它频率的它的范围呢加大一点，那么它的变化呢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当然每一个效果都不太一样，大家呢可以去根据你自己的喜好呢去这样调节一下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这个频率的效果，对吧？这样的话呢就完全改变了它整个的一个形状啊，效果呢还是非常非常棒的。希望大家喜欢这个效果。当然，后边呢我们有这个案例啊，怎么样去教大家做一些比较酷炫的这种受到声音的影响的这个效果。好，我们下节课继续。